好，继续来看到溪口村旧有的火车站用地，在铁轨改道之后呢，旧有的溪口车站用地目前已经成为了不肖业者的事业废弃物弃置废的地点。那么县议员林品阳会同溪口村的村长林长实地的会勘，了解目前的情况，那么希望相关的管理单位能够积极的重新来规划。溪口村的旧有火车站用地，经过多年的荒废，目前已成了不肖业者的事业废弃物弃置地点。县议员林品阳特地与村长实地的会勘，听取居民的意见。我们村长的邀约，还有社区啊所有的这个乡亲啊哈，那以及林长头目啊哈，大家一起来关心啊这个旧的火车站。那大家的想法是说啊，希望我们相关的单位那能够协助啊哈。跨出第一步啊，让我们这个社区的这个闲置的一个空间能够将它来活化。当然乡亲的一个需求啦，不是一次要有很大的一个计划，很大的一个经费啊，这个闲置的空间能够逐步的来活化。那先把我们这个地方嘛哈，先把地整平，那推平，那再做基本的绿美化啊，借由社区啊哈能够维管啊，逐步将我们活动来带入啊，活化整个场域啊，让我们溪口村的乡亲能够有一个新的聚会啊，新的办活动的一个场域。在铁轨改道之后，旧有的溪口车站用地目前已经成了不肖业者的事业废弃物地点。溪口村长表示，希望相关单位能够将现有的空间填平，可以作为长者的运动空间。我们已经看到这里铁路哈变成一个荒地，然后都制造一些垃圾，让很多的那个不知道的业主来倾倒很多的垃圾，然后造成一个变成一个垃圾场，小型垃圾场。那我们这个都是我们不想看到的，中央单位或者是我们各个的那个一些哈，我希望你们可以看得到，然后让我们知道说这个地方要让我们活化，我们是希望活化干净。然后村民可以来这边运动，是不是我们生存在这个边疆地带呢？那这个我就要麻烦说我们上级哈，多尽一点心来替我们这些村庄里面啊，来好好的规划一下啊，让这些杂草杂树还是一些垃圾什么的啊，因为不整理的话，人家就一些宵小就会乱丢垃圾了。花东县的溪口二号隧道从寿丰溪床底下钻隧道通过，溪口隧道全长1598公尺。由于溪口旧火车站的特殊地形，居民希望填平，融入地方的特色，活化旧隧道的空间，能够带动周边的经济产值。记者林杰，寿丰乡采访报道。